乙邦三杰，猫耳朵。乙邦是茶马古道的源头，名重天下的普洱茶历史由此翻开。作为古六大茶山的政治中心、行政主管地、贡茶主办地，无疑是普洱茶界最耀眼的产区。乙邦位于西双版纳州勐腊县中北部，古六大茶山茶区。乙邦在傣语中被称为唐井，即茶井的意思。与义乌相比，乙邦茶山的海拔差更大，海拔最高达到1950米，而最低的地方只有565米。猫耳朵是乙邦茶区独有的小叶种，叶片很细，类似猫的耳朵一样，故名叫猫耳朵，也是乙邦茶特有的一类茶。乙邦小叶种很多，但小到耳朵这种级别的却很少，有的古茶园甚至找不到一颗。猫耳朵在乙邦的盛行，给有着厚重茶叶历史的乙邦增添了一抹异彩。猫耳朵的口感也更丰厚，气韵更上一层楼，主要表现在茶汤香气、回甘、韵味和浓强度更高。因为是小叶种，与其他大叶种茶叶相比，苦涩确实不显。就在这不苦不涩中，不苦却回甘迅猛，不涩却满口生津。茶汤入口顺滑落喉，越喝滋味冲击力越强，山野气韵十足，甜味在舌尖持续不断，直至两颊快速生津。越往后喝，茶气越充沛，高醇野蜜花香占据味蕾，口感协调稳定，相当出色。